好，再来的话，这样，再来啊，那你这个是对，好，那你看一样，先来两脚跟拢，啊，对了，先闭起来，先闭起来啊，然后让你放的非常松，非常松哦。那你现在先深呼吸完了以后，一面做深呼吸，深呼吸吐气的话，肚子放松。啊，这样才会越来越松，越来越松的话，你就自然你会身体会越来越站不住，身体越来越恍惚啊，然后身体恍惚的话，身体会站不住，以后你会倒下来，倒下没关系，我们会给你辅助的话，这个时候你就大脑完全放空，放得越松越空，那效果越好。好，那能量才能够越来越进入你的身体。你听我的话大脑沉淀下来，眼睛闭起来，而且你眼睛都没办法张开的眼睛就闭起来。再来头放松，颈部放松，肩膀放松，身体全部都放松，而且你放松以后。身体变成软绵绵的，好像没有骨头一样的，身体就是全部放松，身体软绵绵的，越来越没有力气，越来越没有力气，越来越放松，越来越没有力气。现在已经站不稳了，站不稳了。放下来。先放松，头放松，颈部放松，肩膀放松，手脚放松，越来越松。你现在已经进入睡眠状态了，或者速度很快的就进入睡眠状态。进入睡眠状态，你现在精神恍惚，旁边的杂音都听不到了，只有听我的指令，你问我跟灵性互相感应，互相沟通。在睡眠当中，我会灌注几十年的功力会加到你的身上，然后会激发你的潜能，让你的身体依然无穷，让你的身体就是像钢铁那样的硬邦邦，而且你的身上可以承受很重大的力量，100斤以上的力量。放在你的身体都没有问题，我会给你一直给你加持能量，放松，是放松的。你现在进入睡眠状态的，拉开，先这个拉开，一直拉开，好，可以，来这边拉开，来顶上来。好，来，先给你加强能量下，来，顶上来，好了，来，再推进来，好，可以哦，顶上来，我先从单点给你加持能量下。这个能量加持以后，你会慢慢的硬绷起来，来，吸一口气，深吸气，来吸气，丹田鼓起来，再来吐气，来吸气。吸气，好，来，一直给你，我再给你加强能量。这个能量加强的时候，会串流你的全身，会打通你的血脉。你现在这个大腿都硬邦邦，现在整个腿部都硬邦邦肚子都能够承受很大的力量。现在我们找一位没有。
这个苏联，上来，来一只，来一张椅子来，来，我一直给你从那边，来一直给你加持能量，一直给你加持能量，来，一直给你加持能量。这个能量加持以后，你的身体哦，特别你的腰有可以承受很大的力量，可以承受很大的力量，可以爆发哈，身体可以爆发它的潜能出来。然后身体上面现在可以承受几十公斤的力道都不会掉下来的。好，这样的话对你的身体有很大的好处。好，再出来，坐上来，坐上来，来坐上来，来停下来，吸气，停下来，好，停下来，一直停下来说继续，放松没关系，停下来啊。好，这个就是能够承受很大的力道，一个人几十公斤的力道可以承受上来，这样的话它不会坠落下来。吸气，好吸气，好，就是这样。这样的话，好打通血脉，效果特别好。来，从肌抽起来，好，给大家看一下啊。来，好，对，来吸气，吸气，吸气，好，再加强能量一下。来，再吸气，好，来再吸气，对，现在吸气的话，这个丹田已经在鼓动了，腹部丹田已经在鼓动了，有听到腹部的叽里咕咕的声音，好，有听到声音了，有听到声音了，再吸气，好，就是这样啊，打通血脉，好，谢谢。再给你加速一下，再给你加速一下。来，头放松，颈部放松，肩膀放松，手脚放松，好，腹部放松，腹部放松，放松，放松，再放松，再放松，越松越好。哦，越松越好。松了以后，就恢复正常的身体。刚才给你做处理，让你的身体激发无限的潜能，而且我其实的功力都消失在身上了，然后让你的身上好像钢铁一般的，响应，上面可以承受这个重大的力道都没有问题。现在你的血脉畅通，精神发朗。苏醒过来以后，你的精神发展、精神百倍，好，而且每天非常非常的快乐。哦，好，再加持能量一下。现在睡眠完了以后，要让你醒过来，恢复正常的身体，恢复正常的精神。你听我拍手一声的话，手就动一动；听我拍手第二声，脚动了，来。来，动不动？手动不动？好，拍手一下的话，脚动不动？来，脚动不动？脚动不动？来，再拍手一声的话，眼睛就可以张开了。拍手一声，眼睛张开了，张开了，可以提手一下，提手一下。来，再深呼吸3次。好，深呼吸3次。现在我们先再坐起来一下，坐起来一下，再来先搓手搓脸，搓手搓脸。你搓手搓脸的时候，脸是非常红润的，而且两眼有神，精神饱满，两眼有神，好，气色非常好。好，现在你已经苏醒过来，恢复精神的常态。来，等一下，1、2、3，再来啊！1、2、3，来咳嗽一声，咳嗽先。哦，来，再来走过来，走过来，再看3眼，好吧？
速度太快了，我站不稳啊。因为刚吹完，虽然说现在是苏醒，但是现在苏醒的时候，有时候会感觉哈，还这样晃的哈。你这步已经会有正常啊，会有正常啊。刚才在催眠当中，你的这个催眠速度相当快，很快的就进入那个催眠状态，而且你的反应特别好，从身体的反应都非常特别好，这个是可喜可贺的现象啊，所以对你的身体都有很大的帮助。那你现在在催眠的过程当中，你还记得还记忆所及你就说给大家听听看，分享一下让大家这个也为你恭喜，也为你道贺一下。其实我拄则在讲催眠的时候，我是全部将然后全部放空，然后交给博士所以我只听到你跟我讲什么就做什么这样子。不过这是真的。我肚子可以承受那么重的力量吗？而且你肚子里边有在筋骨，你有听到吗？我有听到。你有人听到不？你也人听到。在这个单点这个地方，一直给它加强能量，给它输入能量的话，它肚子里边马上会蠕动，肠的蠕动速度很快，所以这个叫肠点，叫肠。等它在叫。这个肠鸣的话，叫做肠的里边的气在通，气的通，气的通，你等下来的有耗就是皮里不了，这个是好的现象，那还有，你阵刚坐在我巴肚的时候，我真的很重，对但是我感觉我今年真的能承受，拄则到底做一个节目先。我变成一个三三第四个是三三来，你就继续聊，你就重要聊好，那个催眠的话，我先告诉大家催眠不是睡着。不要听到说睡眠不是完全睡着，催眠的话是在很清醒的意识之下，那会料想不到的一种状态会出现，就是说动作会表现出来。像这个平常的话，有的人说，这个躺在两个桌子上面的话不会掉下来，我回去给试试看，那试试看就会掉下来，甚至于说要承受一个人的重量坐在那上面，那更加困难。所以我们练功，大家知道能量看不到的能量，但是呢可以体会出来，而且可以发挥作用出来。这个能量就是给它发挥出来，就是从我几十年的功力加到他的身上。而且激发到他本人的这个能量，给它激发出来，这个叫做外力加内力，是这样的。那催眠当中，我现在做给你们看，将来换你们做给我看看。有可能吗？这个有可能吗？所以是功法的修炼功法修炼我们是你们今天觉醒的话是初步的阶段。那以后有必要再慢慢的进阶了，这个进阶的话，必须配合什么？配合精神的能量的修炼，叫做精神力的修炼。然后加上你每天练功，无形中你的功力就会倍增。希望大家这个不要说，吹早我练几遍那三六九练几遍，那吹早我练几遍练功要。时时刻刻要保持练功态这样对你们才会有进步的好，那今天请问一下，祝你长命百岁我们想要知道那个博士发功完了，那功力会减少吗？不会这个功力的话本来就这样，有进。